我是王瑞瑶，你是谁？宝师傅。我们今天要做什么菜？煎猪排。而且呢，这煎猪排呢，就是之前煎那个大成那个什么红什么红猪，那个叫什么？上次宝师傅在教大家就是红猪，我们要用红猪来煎猪排，教大家煎猪排的基本法，而且是中式煎猪排。这只锅子很神哦，这只锅子呢是宝师傅的学生送的，听说呢排队排了2年才订到的一个日本做的北京锅，所以我们今天也来开锅。好，生铁锅基本法，热锅了，热锅加油，润锅就变成不粘锅了哈。这个不要再讲哈，不管是不是北京锅，还是你在菜市场买的100-200块的锅，这个都是基本法。好的，老师傅，你的猪排做了什么手脚呢？拿过来给大家看看。猪排已经腌好了，猪排要先放好，盐、胡椒、绍兴酒、太白粉。好，而且我们今天家里有客人哈，我们就要请家里的客人吃这个炸猪排、煎猪排。可是它的厚度要多厚？没有，它比较薄，因为它是切好的。好，通常都要多厚？我都切到0.8到1公分。好的，0.8到1公分，所以呢，表面要画格子刀，像香奈儿一样的菱格纹画格子刀。很简单哦，因为这个猪排已经腌入味了，等一下呢配饭吃就很好吃了。而且宝师傅很简单，还烫了一个青菜，怎么样？我们自己还蛮喜欢，大成集团的这个崇德牧场的红猪，因为这个红猪吃起来很脆，吃起来跟一般的这种黑猪不一样，因为它的纤维有一种脆脆的感觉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火力哈，比较薄了，对啊，就要快火煎了。你看这个火力，宝师傅并没有哈，宝师傅其实离开瓦斯炉就会把火转小，看哈，很快，它其实很快就熟了。我们等一下很快就可以配白菜，会不会粘锅？不会啊，因为他们讲说这只锅很神奇哦，这只锅为什么要排队等2年？这只锅子说不会粘锅，而且很重哦，哥哥。先焖个焖一下，有没有？宝师傅很要教大家要善用锅盖。不要焖1分钟了，我焖10几秒就好了，因为是比较薄一点。因为如果是厚度是0.8到1公分的话，要焖1分半。要焖1分半，可是善用锅盖啊！大家看，啊、你看表面已经生水了，太大了。对啊，猪排的表面有水，你看这只崇德猪好嫩。你看它的水都跑出来了，有没有看到？现在是干的。对呀、啊，有没有看到？宝师傅，我现在先把它煎上色。大家要善用中华炒锅，有没有？我要再香一点。嗯，如果今天用的是不粘锅，做不出这个效果啦。我们其实一直都在鼓吹大家做中华料理要用中华炒锅，不管是多贵还是多便宜的锅，你都可以有这样子的效果在。我已经闻到猪的味道了，香香的猪的味道了。姐姐，啊，什么什么师傅，你今天来不来？我好好笑，我一直很顽皮的不得了。再加锅盖，而且呢，这样就不用一直煎，把它煎到老。哥哥，你要拿盘子。对，你怎么知道？我当然知道我哥哥要干什么，可以吗？哥哥，你等一下还可以凉拌一个豆腐。好啊。对呀、啊，给他吃，让他吃你的红油。我们今天有客人来家里，我们很高兴。虽然是有一点淡淡的哀愁，可是还是很高兴。不能告诉你们是谁来。我刚才在刷那个的时候。那粉沉淀，我忘记再重刷了一下，所以没有完全把它冲出来。因为宝师傅刚刚在等客人来，所以等于是我们在刷牙的时候没有第一时间处理。可是现在还好，他们都在上面了，他也没有，我只是要让它再焦一点。对啊，他也没有失去他的那个有没有？他也没有脱妆啊，我这样讲对不对？没有脱妆，他没有脱妆。对啊，很简单，教大家煎猪排，而且这个煎猪排我自己很喜欢，早餐的时候也可以夹三明治，然后呢也可以配饭。大家可以看到宝师傅用很简单的方式，用中式的手法就可以做煎猪排。关键是在于你要开格纹刀在上面，有没有很美？有没有很漂亮？教大家怎么样在家里轻松煎猪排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耶、yeah, ，他是宝师傅，我是王瑞阳。再厚一点，效果更好。拜拜。